啊，去美元化开始了，发生了，崩盘了。以后是需要5000个 trillion 才能买到一瓶水了，所以我们要确保在这些钱贬值之前，好好的投资。今天也会讲一讲普罗大众对美元崩溃和对去美元化有什么严重的误解，真相到底是什么？大家好，我是奇葩爸张志云。在这个频道里，我会分享我投资了30年的经验和心得，希望帮助大家避开股灾，找到10倍股，让财富滚雪球。如果你还没订阅的话，请赶快订阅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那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们视频上传和直播的通知。爸爸，去美元化真的会发生吗？其实全世界老早已经开始了去美元化，曾经美元占全世界的外汇储备高达85%，现在最新的美元作为储备货币已经是降到了58%左右。在过去几十年，美元的地位在逐渐的减少，这已经是去美元化了，只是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国家开始直接的不经过美元来做贸易，甚至说要有其他的新的储备货币的出现，所以我们开始忧虑这个去美元化的速度会加快。你说到美元可能会暴雷，但是为什么过去美元指数一直在上涨呢？那首先我们要明白，美元指数它是看美金相对其他的货币的强或者弱。在美元指数里面，最大的那个对家货币是欧元。那美元指数强，只代表着相对其他的货币，美元是强势的。那一般来说，如果美元出了问题，它的含金量开始小了，这个时候金融体系会出现问题，而美元还算是相对的避险工具。当世界开始动荡的时候，有资金从其他的货币转到美元，这个时候美元相对强一点，这是相对性的，因为其他的货币是更加的弱。但是如果我们用购买力来看这个货币的话，现在的通胀这么高，美元出去买东西是越买越少，而相对真金白银来看的话，金和银的价格在过去的1-2个月内是涨了很多。无论是消费的通胀，或者是真金白银，我们都看到美元是弱了很多。美国不是有全世界最多的黄金储备吗？那的确，到目前为止，美国持有的黄金还是全世界最多的国家。但是，美国从1971年 Nixon 总统宣布废除金本位开始，也就是说，美国虽然持有这么多的黄金，它是不会给你换黄金的，美金背后没有黄金的支持。所以我们要搞清楚，美国有最多的黄金，但是美元背后是没有黄金的。美国现在不是有最强大的军事力量吗？这不是可以支持它继续成为全世界最大的储备货币？那怎么可能会贬值呢？其实，在历史的角度来说，曾经美国用了它的军事的力量，帮助 Saudi Arabia 维持它的国家的安全，换取了阿拉伯国家只收美元来卖石油，使到美金成为了 petrodollar， 石油美元有了它的相对的价值。但是我们今天也看到，阿拉伯国家已经是积极的在参与去美元化，这也就是为什么现在很多人担心这个去美元化的速度会加快。那没有了要求美元作为一个可以买石油的货币，光有军事力量是不够的。大家想一想，如果我开一个店，我收什么钱是谁来决定？当然是我来决定，我看消费者，我的客户用什么钱。以前美国是最大的进口国家，其他的国家相对美国是相当的小。那我作为一个开店的，我只收美元，其他的你要来买的话，你换成美元再来买，这是非常合理的。但是现在其他的国家也有相当大的购买力，中国也成为了第2大的消费者。如果中国坚持要用人民币的话，那我2个客户都想做生意，我可以又收美元又收
人民币。现在的去美元化是代表着美元不再是一个货币独大，作为一个世界的强权货币，不代表一定要有第二个强权货币，不代表我只能收人民币不收美元，我两个都收的时候，美元自然就失去了它的世界霸权的地位。所以去美元化只是说美金它的影响力在逐渐的减少，不再是一家独大的储备货币。所以我觉得光有军事力量是不可以强迫其他的国家只收美元的。那现在不是人工智能的时代吗？全世界的国家都需要用到晶片，那美国只需要把晶片跟美元挂钩，那不就可以把美元的地位拉回来了吗？虽然晶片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产品，它跟之前的黄金或者后来的石油有点不一样。第一个，晶片它最值钱的是它的设计，但是它这个设计应用层面是非常独特的。比如说你要给我一个最先进的台积电的3纳米晶片，我拿了那个晶片我还不知道怎么去用，我要卖出去的话，这个市场也不是很流通。第二，这个设计也会随着科技的发展而贬值，甚至被淘汰。所以如果今天我收了一个3纳米的晶片，可能过了10年之后，人家都在用0.5纳米了，我这个3纳米的晶片就不值钱了。不像一个黄金，我今天收了黄金，过了10年之后可以卖出去换钱，或者我收了石油以后也可以卖出去。所以我个人觉得晶片是很难成为支持一个货币的背后的储备资产。再说今天美国还有很多的制裁中国的政策，那我们要来问了，如果背后的一个支持货币的商品在某些地方都不能够卖给他，这个用晶片来支持美元是完全讲不通的。那如果美元大幅贬值，其他的货币比如说港元跟美元挂钩的话，是不是也要完蛋了呢？那我的钱应该放哪里呢？我个人觉得港元跟美元挂钩，这个短期内是不会改变的。那如果真的港元跟美元脱钩，这可能是外来的力量使到香港政府无法捍卫港元跟美元的联系汇率，因为一旦港元跟美元脱钩的话，有很多人会损失惨重，有很多人甚至会破产。所以如果美元贬值的话，港币也会跟着它一起贬值。那如果说是其他的货币的话，因为他们背后都有大量的储备货币是美元，所以他们其他的货币的价值也会减少。不是说去美元化我可以换人民币，我可以换港币、台币、新加坡币，好像就安全了。因为今天所有的货币都面临着贬值的风险。那这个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办呢？那给大家举个生动的例子，假如今天3块美元可以买这一瓶水，那如果美元贬值之后，这3块钱是买不到这一瓶水了，以后是需要5000个trillion才能买到一瓶水了。所以我们要确保在这些钱贬值之前好好的投资，换成做生意企业的股票。那假设这一瓶水以后是卖500亿，那它的利润也会相对的增加，到时候派发的股息也会增加。所以我个人喜欢寻找一些不受货币或者利率经济影响的超级成长股，他们可能背后是把握了一个科技的发展，把握了一个世界的趋势，有很大的一个成长空间，我称这些为10倍股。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我准备了一个免费的公益课，大家可以在下面的资讯栏找到连接。那这一堂免费的公益课，我们可能在以后会收费用，所以大家马上要把握机会，赶快免费去登记咯。那未来有什么货币会取代美元呢？人民币会不会成为新的储备货币呢？又或者是虚拟货币会不会成为新的储备货币呢？
在目前来看，我觉得美元还是最强的，这跟我们现在看到的去美元化是没有矛盾的。我个人是不相信虚拟货币的，而我认为其他的货币，比如人民币、日元、欧元背后都有他们的缺点，在短期内也不可能取代美元或者超越美元，但是这个不等于美金的重要性是不会逐步的降低，所以去美元化只是说美元原本是85%的全世界背后的储备货币，现在变成了58%，可能在不久的将来会更加的低。这个课题不代表有任何一个货币会取代它，更有可能的是美元的重要性大大的降低，以后不同的国家会直接用本身的货币来做国际的贸易或者投资。当然有很多的网友他们自然会想到，如果美金崩盘了，好像一定要有第二个世界货币或者霸权货币。那给大家举个例子，在1911年辛亥革命之后，中国是没有皇帝了，可是在当时的中国老百姓的脑海里，大多数人很难接受一个国家怎么能没有皇帝呢？他们好像需要有一个新的皇帝出来。 Fast forward 到今天，我们已经很难想象一个国家还有一个集权的皇帝可以霸凌、为所欲为。相信将来的货币一定会是更多元化，所以现在的去美元化主要是在说，美元从以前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世界强大的货币，变成了一个不再是唯一一个世界强大的储备货币。Oh, I see。那看到现在你给自己一个赞，也给我们一个赞吧。记得把今天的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人接受财商知识咯。我们下次再见。